我们现在在台中市政府，然后对，后面就是这个市政府，然后我们等一下去那个地方大圆摆，假如很多人去那个地方，我们等一下去看看吧。现在所在地呢是在大圆柏，还有星光，耶、yeah!进入星光三月了，哎，他们走太快了，我已经进去了。其实刚刚那地方有点吵，因为到处都是人，所以我们现在要去歌剧院，那里应该比较安静，然后应该那里会得到不错的回应。这位妹妹，请问我们到哪里了呀？台中歌剧。哇，好像很纯真的样子哦。是城市里面的一个世外桃源。那其实你左右附近看看，你可以发现那边的桥上啊，有很多的情侣或者是家庭在那边拍照。然后这边的草坪上呢，则是有很多很多小朋友在玩游戏呀，丢石头什么的，或者是一些养狗人士们在遛狗。看起来是个非常适合街访的地方。你有笔吗？来准备好。开始跑。
是不讨厌。不讨厌吗？嗯，不要太甜，不要太甜，不要太甜就不讨厌。对。那就是如果说有吃这些东西，会不会觉得说，嗯，好像摄取太多热量，然后想要靠运动什么，想要消耗它？曾经有没有想？曾经有没有想过任何方法要减掉这些糖分？就不要吃就好了。并不会想要说，哦，吃下去我要靠什么去去除这些？其实反正也有。对，但因为我没有非常常，没有不常吃，所以就把它当作饮食的一部分，并不会特别的去注意说它摄取的太多太多。要不要问一下，就是有关那个松肌的东西？你直接问就好了。你要问哪个？就是你对肌改是哪一款？我对肌改还蛮排斥的呢。为什么？嗯，因为肌改，我觉得它并没，应该是说，它并没有经过很长时间的人体的试验去决定说这个东西是不是有害的。嗯。那当然，就现在来看，其实有一些报道已经显示说，在肌改产品对我们人体其实是有一些影响的。嗯。所以。现在其实市面上有不少药，就是基因工程或者是化学工程，比如说像就是治疗糖尿病有些胰岛素，你知道是细菌帮我们制造的，嗯，但是那些东西，你觉得这样也是不好的吗？还是你觉得不要直接吃那个被机改的东西就好了？它的产物可以接受。我觉得如果是药物的话，基本上它应该是有做过人体试验才会去。才会贩售，但是食品的部分，事实上机改的食品并没有做到人体试验，长时间的人体试验去做到得到一个结论。但是药物的话，我相信它是必须做人体试验，而且要得到显著的效果，它会秉持一些状态而得到的结果。嗯，所以我觉得药物没办法，你生病你得吃啊，生病没办法，对。可是食品是你可以选择的，可以避免还是我想避免？对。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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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好，好认真，谢谢你们。